估计关心主机的玩家们都记得 PS3 游戏机是2006年上市的，但是由于主机开发的特殊性，一般从一个主机立项到面世往往需要几年的时间，而对于 PS3 这个更加特殊的主机，这个时间是6年。1999年当 PS2 的硬件规格确定下来之后，索尼 SCE 和一块开发 PS2 硬件的东芝就开始马不停蹄的直接对 PS3 的机器进行立项了。中途 SCE 和东芝遇到了困难，日本本土的半导体工业到了90年代末的时候已经明显落后于美国，光靠两家日本企业，而且索尼 SCE 还是因为竞争关系而不愿意去找日本的电脑巨头 MEC 帮忙，开发计划实在是无以为继。最后 SCE 负责人久多良木健找到了美国的蓝色巨人 IBM 一起开发 PS3 的芯片，这就是臭名昭著的 Cell 芯片。开发 Cell 芯片的故事，红酒我曾经花了整整一个小时详细描述，已经详细到了 IBM 和索尼合作的动机都给讲过了，所以这里就不再复读一遍了。 PS3 发展史还是更多去关注 PS3 在市场方面摸爬滚打的表现吧。 PS3 的开发过程中，除去性能方面的高要求，久多良木健或者说是整个 SCE 都陷入了一种惯性思维当中，那就是光碟至上论。为什么 PS1 能够成功？因为搭载了 700MB 的 CD 光碟。为什么 PS2 能够成功？因为搭载了 4.7G 的 DVD 光碟。而且 PS2 一出厂就扫清六合，席卷八荒的原因，不光 PS2 是 PS1 名门之后，还因为 PS2 是当时世界上最便宜的 DVD 播放机之一。所以 PS3 要靠什么获得成功？那就肯定得是最新型的光碟，蓝光光碟。25G 起步，最高可以达到 50G 甚至 100G 的蓝光光碟。同理 PSP 也要上光碟， 2G 的 UMD 光碟。按照久多良木健的说法，只要 PS3 上了蓝光，到时候消费者肯定会不可抑制的爱上它。情景如下，哇哦，这是索尼最新的 PS3， Awesome man， Let's take a look。 哇，好轻好顺好丝滑，好高清， awesome！ 哇，这画质，这游戏，哈哈哈哈，好开心啊！大家想一下 ，PS3 是索尼的机器，日本又盛产小电影，如果我们用蓝光看 IV， 岂不是非常爽？总之一句话，索尼 SCE 现在已经成了唯光碟至上论的神教，久多良木健已经成了光碟神教教主。当然往深层次追究的话，索尼公司本身就是光碟界的巨头， CD 标准是索尼定的， DVD 标准是索尼定的，蓝光标准还是索尼定的， SCE 推广索尼自家标准本身就是义不容辞的事情。虽然带着 UMD 的 PSP 推出之后被隔壁用 128M 卡带的 MDS 打得满地找牙，但是 SCE 上下觉得不用慌，问题不大，主要是当时 PSP 的机身质量不好，导致游戏玩着玩着碟仓打开，碟片掉出来，这是碟仓的问题，不是 UMD 光盘的问题。而且很关键的一点是，由于 PS2 的历史性成功，久多良木健已经不单单只是索尼 SCE 的掌门人了，他现在还是索尼的副总裁， SCE 的话语权极大增强，结果就是索尼所有最好的东西都得往 PS3 身上招呼，所有的项目都得为 PS3 让路，因此 SCE 说要上蓝光，那就必须上蓝光。然而很重要的一点是，蓝光来得太晚了，早在2002年蓝光光碟联盟前身就已经成立，各家公司开始商讨蓝光光碟的技术细节，可能现在大家都已经对蓝光一家独大习以为常，一提到大容量光碟就是蓝光，但是当年可并非如此。还有一个东芝和 MEC 主打的 HD DVD 标准，顾名思义 HD DVD 是在 DVD 标准上的眼镜。可能这个时候有些小伙伴就很惊讶了，东芝 PS3 不是索尼和东芝一起开发的吗？怎么蓝光这部分索尼和东芝还能打起来？首先，索尼东芝这些日企内部的各个部门其实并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团结，像平井一夫当年主打的万索尼战略，就是为了把索尼内部各自为政的部门整合起来，所以 SCE 和东芝在干什么半导体并不关索尼搞蓝光的那些职员的事。其次就是东芝本来也是蓝光联盟的一员，但是后来蓝光标准被 DVD 协会明确反对，东芝就半路跳车跑去和 NEC 一起开发 DVD 协会所支持的 HD DVD 去了。可能许多小伙伴在这里会看得晕头转向，这个关系太复杂了。再说
蓝光光碟和 PS3 究竟有什么关系，值得红酒你讲这么久，这不都是废话吗？并不，蓝光对于 PS3 极其重要，因为 PS3 甚至于之前的整个 PS 家族，包括 PSP 本身都带着推广当时索尼光碟标准的使命，也就是说 PS3 这部机器被设计出来，一半是为了推广游戏，一半是为了推广蓝光光碟。蓝光是 PS3 身上 50% 的命根子，所以蓝光的发展到最终 PS3 搭载蓝光光驱的这一段关系，是 PS3 发展史中必须讲解清楚的。为了通俗易懂的解释，还是用图解释更方便。首先，索尼旗下的子公司 SE 和东芝旗下的一个半导体部门在合作开发 Cell， 这个是很明确的。接下来，索尼的另一个部门搞光碟的部门就在研发蓝光光碟，然后找了几个公司组成了蓝光联盟。东芝的部门本来也在里面合作，但是后来 DVD 标准背后的 DVD 协会出来痛斥索尼离经叛道。东芝想想也觉得这样搞下去，自己只是蓝光联盟里面索尼的打工仔，索尼占大头，东芝只能占小头。于是东芝光碟部门也出来和 DVD 协会一起开发 HD DVD 去了。而为什么 DVD 协会和对蓝光光碟如此排斥呢？第一是 DVD 协会，微软也是一个重要成员，而因为 Xbox 和 PS 家族的战争，微软很清楚蓝光光碟一旦普及将会对 Xbox 家族不利，于是极力反对。其次就是蓝光和 CD DVD 有本质区别，蓝光、CD、DVD 这些光碟都是靠光头射出激光在盘片上读取数据的，但是 CD 和 DVD 用的是红色激光，波长比较长，而蓝光用的蓝色激光，这也是蓝光名字的由来。因此蓝光和 DVD 绝无可能相互兼容。蓝色激光的好处是显著的，蓝光波长比较短，所以盘面容量容易做大，但是红光并非一无是处，它太成熟了。1960年人类激发的第一束激光就是红色激光，第一部激光器就是红宝石激光器，所以大家对红色激光的性能烂熟于心，这也是 CD 和 DVD 成本远比蓝光低的原因。但是索尼并不在乎，成本高那会有消费者替我们解决，羊毛出在羊身上，消费者看到蓝光的画质，他们自然就会乖乖掏钱的。即使这样，因为成员的内部来回扯皮，加上东芝这样的叛徒，所以蓝光联盟正式成立已经是2004年5月了。过了几个月，在蓝光走出实验室之后，久多良木健迫不及待地向外界宣布 PS3 将会以蓝光光碟作为游戏载体。 SCE 当时的状况是很焦急的，蓝光联盟成立的时间实在是太晚了，微软那边的 Xbox 360本来说是要针锋相对地搭载 HD DVD 作为游戏载体的，但是美国人毕竟更加务实，在了解索尼这边蓝光八字没一撇， PS3 短时间出不来之后，果断抛弃 HD DVD， 换用 DVD 9光碟作为游戏载体，一切是为了比 PS3 提前上市，做第一个发售次世代主机的公司，用代差来挽救 Xbox 的形象。毕竟 PS2 是世界上销量最高的主机，和它的继任者 PS3 刚正面，没有一家公司有这个胆量。不过微软最后还是不把话说死，说 Xbox 360虽然现在还能用 DVD， 但是后面不排除用外接光驱的方式实现对 HD DVD 的兼容。久多良木健虽然也有些不爽，但是 PS1 PS2 的历史经验告诉他们，蓝光一定是杀手锏， SCE 愿意等。但是后面 PS3 的噩耗传来了，这是我们 Cell 发展史里面也有提到，就是 IBM 给东芝索尼演示的试产的 Cell 芯片，结果是 IBM 把牛皮吹破了， Cell 处理器的图形性能就是垃圾。这个时候 SE 开始有点慌了，可是现在已经2004年了， Cell 架构已经覆水难收，无可奈何之下，只好在2004年12月去找英伟达为 PS3 开发显示芯片，给了个地狱级难度的工期，然后就扔下地狱级开发难度的 Cell 架构给英伟达，头也不回的走了，留下黄仁勋和员工，你看看我，我看看你，半天说不出一句话来。最后的结果是2005年 SE 只能给开发者提供了一台只有 Cell 处理器没有 GPU 的开发机，后果就是 PS3 的首发游戏画质一个比一个烂。将就搞完了芯片的困难，索尼 SE 又遇到了新的困难，向下兼容。一个是 PS2 PS1 的向下兼容，这可是索尼的优良传统，
就连 PSP 掌机上都有官方的 PS1 模拟器，在当年不能向下兼容的机器都很受忌讳。在一部分玩家和从业者看来，许多失败的主机就是因为没有向下兼容而加速的失败。世嘉的 DC 如此，任天堂的 MGC 也是如此。其次就是对 CD 和 DVD 的向下兼容，刚才说过，由于原理都存在不同，单独的蓝光光头是不能读 CD 和 DVD 的，所以要想向下兼容，就必须在光头上同时搭载红色激光器和蓝色激光器，结果就是成本爆炸。对了，最早的 PS3 不光是 CD 和 DVD， 连 SACD 都能兼容，可是九州良木健根本不管这些，按照他的说法，把硬件做好，只要机能强大，消费者肯定满意，全部给我塞进去。最后价格极高的蓝光光驱总算是塞进了 PS3， 光碟的向下兼容解决了，可是 PS2 的向下兼容没法落实，毕竟架构方面两者就有决定性的区别， PS2 是 NIPS 架构，而 PS3 是 Power 架构，都不是一路货。 SE 职员面面相觑，最后大家的目光还是落到了九多良木剑身上。只见九多良木剑一挥手，把 PS2 给我囫囵个塞进去，向下兼容就解决了。没错，PS3 的主板上塞进一个完整的 PS2， 这就是九多良木剑的解决方案。所有人都吓尿了，剑总你认真的吗？这成本已经高到飞出大气层了呀，这么整的话掐指一算，蓝光光驱不成熟肯定很贵，少芯片研发已经砸了几十亿美元，英伟达老黄刀法天下第一定制 GPU 肯定挨宰，现在还要塞一个几百美元成本的 PS2， 最后到时候还要加硬盘的20G 到 80G 的硬盘的。没错， PS3 是内置硬盘了，如今的主机为了延长光驱的寿命，都把所有的游戏内容装在硬盘上，光碟是能不转就不转，可当年不是这样，硬盘的主要目的是为了玩网游和浏览互联网，储存游戏数据只是次要目标，毕竟硬盘也不便宜，所有的所有，一切的一切算下来，成本已经变成了天文数字。 PS3 上市之后，有许多机构分析过 PS3 的成本，最保守的也是600美元起，最贵的甚至认为破千。可是话又说回来，不仅是九多良木剑， SE 内部其实一直还是有一股底气的，历史的经验嘛，索尼主机这十几年的历史充分证明了亏本首发是完全不影响机器的成功的，所以现在索尼上上下下的质疑只是关于亏多亏少的争论，亏的多了索尼熬不住，亏的少了消费者买不起。最后决定 PS3 定价的因素还是来自蓝光。 PS2 之所以成功，就是因为它是当时世界上最便宜的 DVD 播放机之一，所以 PS3 的定价也必须让 PS3 成为世界上最便宜的蓝光机之一才行。定价最终定在了 20G 版本499美元， 60G 版本599美元，即便如此， PS3 依旧成为了21世纪迄今为止最贵的主机。当 PS3 价格公布的时候，全世界都掀起了对索尼批评的风暴。纵观 PS3 的发展历程，就是一个不断缩水的过程，即使是在后期 PS3 中对比，出版 PS3 的用料也绝对堪称奢华，但是即使如此，它依然是缩过水的。2005年 E3 展出的 PS3 样机有6个 USB 和2个网线口，出版 PS3 只剩一个网口和4个 USB。最后在隔壁 Xbox 360已经大杀四方一年多之后， PS3 终于在2006年11月11号于日本首发，美国则是11月17号发售。虽然日本的玩家排起了长队，但是 PS3 第一天的销量只有81000多部。作为对比， PS2 首发销量是日本3100万， PS3 爆死了。本期主要是讲述 PS3 立项开发过程中除了 Cell 芯片之外的硬件内容，下一期开始就将关注 PS3 在面试之后的表现了。如果喜欢求支持求鼓励求关注，如果不喜欢欢迎私信我提意见。大坑洞土豆，熬完 B8 风云之后来写科技杂谈，真的感觉酣畅淋漓。点赞投币收藏转发评论弹幕六连走起来，如果有充电那就再好不过了。网易云音乐有纯音频节目，方便各位睡前收听， QQ 群也欢迎各位加入哦，我们下期不见不散。